大家好，君君魔法王座哎，我们开始吧。哎，今天我们就把主线任务完成了，然后这边是装备副本，就是完成装备试炼的嘛。好，那我们今天可以继续哦。哎，上一期讲到哪边啊？觉醒系统，我们现在还没直走哎，先让我直走一下。这边就有签到啊，在线等你奖励找回，这上还蛮爽的。然后这有免费的执照，一键免费找回。哦，所以这游戏你完全不用担心你缺钱的问题。那各位如果会卡顿的话，记得切一下画质，因为有些手机它就是不支援，可能算是缓冲吧。对啊。那你就自己切一下这样，然后这边比较重要是，哦，你这个挂机这边都可以设定一下，嗯，可以平遮这样，因为其实这游戏太画质可以，就是说这游戏的画质可以设得非常的高啊。哦，刚才那边就是我们的那个自动传送，就我们看有没有系统啊，没有系统，我们来介绍一些礼包，然后我们来抽一下奖。这是全新的夺宝狂欢，里面有一些奖，你可以参考一下。好像这边就是我们抽东西的地方了。我跳过动画就把它开起来。然后这边有一个七天目标，领一下召唤狂欢的奖励。那下面这边呢，就是有一些活跃奖。然后还有一些挑战奖跟 BOSS 奖、副本奖，之后再慢慢来介绍吧。你看这边可以领取一些福利，哇操，就是那么好玩哦！我们再升级一下我们的经验值，强化一下装备。反正我们的钱是那个啊，怎么讲？我们钱是免费找回嘛，所以基本上你直接把它就用掉没关系啊。那这边是视力系统，那视力系统呢可以取得这些奖励哦。那我们就先随便交一个视力，那这个就是所谓的视力系统。那视力呢其实就有点像是城堡工程的那种概念了，那你就可以签到。上面可以领签到的奖励，那可以进行选举哦，非常有趣。你可以进入边境，这就是视力系统。所以其实这游戏应该有国战啊，我这边就有边境玩法，你们可以继续玩。那这边就是视力系统，你可以看到你们国王前3名，那这边所有国力啊，吼，然后视力科技这样，然后还有活动内容。那视力又分为这3个活动。然后这边有些福利哦，好，那这个就是所谓的视力系统。那前期大家只要赶快把主线任务解下去就行了。嗯，基本上是这样。你话说我怎么离开啊？夺取战胜阿瑞斯，人家重点是我要怎么离开啊？我离嘞，应该点这边可以穿啊。哎，不对啊，我怎么穿？我怎么离开？惨了，对吗？其实我也不知道怎么离开，我研究一下哦。等一下，应该从这里吧？有他不给我动，
哇，那这边你看到一些角色啊，在这里啊，应该点退出就可以了。其实就是被卡住啊，跟那边就是被卡住啊，就跟我们昨天一样啊。好啦，就不知道你可喜欢一个订阅啦。今天主要跟大家讲视力系统了。